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今重现。我今勤习诸妙法，愿此功德皆回向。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啊，各位唯心圣教，任引莲九九法会护国习斋，恭祝阿弥陀佛佛诞，九九大法会坛上，中华民族一万五千六百一十五姓氏。列祖列宗诸祖灵，中华民族九百一十八位天主帝王总统诸眷灵，中华民族秦朝时期东渡日本徐福真人，啊，建国以来一百二十四位天皇诸眷灵，啊，中华民族秦朝时期。啊，蚩尤后裔，北夷韩国桓雄天王以来，两百零二位天主帝王总统诸眷灵，中华民族五千年来改朝换代，所发生三千七百六十二次大小战争，王族军民怨灵。及世界八百一十六次大小战争，王室军民怨灵众等，即当下法会坛上、各府堂上，列祖列宗诸祖灵，各位的个人礼节冤亲债主，啊，往生未满一年，啊，菩萨诸灵。及各位府中，啊，无缘住世英灵，啊，及各府地基主、工厂地基主诸灵，啊，当下十方法界三界万灵，及地球一百九十六个国家，农业杀害汪氏居民怨灵侯会众等。阿弥陀佛！啊，今日今时，啊，我们继续来为各位讲解观世音菩萨普文品，啊，心法即禅机。啊，今天已经是六十二坛了。时间过得很快，那么今天我们留八德道场丹凤教室啊的贤士同修啊来护坛服务啊，这个也是在修成观世音菩萨。正果啊，王禅老祖给我们的机会和平台，所以今天我要为各位来禅解啊，观世音菩萨他的心法，所以我们要来谈
观世音菩萨内修啊，心成就的心法。观世音菩萨是阿弥陀佛左右护法，所以阿弥陀佛修成正果，和观世音菩萨啊修成的正果，完完全全是等号。先从内修六波罗蜜即是六度万行，六波罗蜜六度万行啊，是等号啊，六度万行啊，六度空间都圆满啊，六波罗蜜六个到达内在大智慧彼岸的精华，所以六度万行六波罗蜜啊，一啊是此界第二布施，第三忍辱，第四智慧，第五精进，第六禅定，即是成就佛果位。这个六度万行是修行者，也是企业家成就的上圣精华。这个是观世音菩萨，他呢为何能成就为观世音菩萨啊？啊，所修的精华。即是阿弥陀佛修成正果的内修精华。第一，此界，此界呢，就戒除贪嗔痴，戒除贪嗔。吃
贪得无厌的不是观世音菩萨，修观音法门的绝对不能贪，你贪了即是换戒，换戒就没有办法成就，嗔很容易动怒，很容易生气，啊，两句话三句话就要跟人家拼，夫妻两句话一句话就跳起来，兄弟一句话两句话就要拼，道家这称这不是修行人啊，常常我们能看到啊，一些信众大德啊，或是修行的人，很容易动怒，那个不是修行人，还是凡夫俗子，手拿着佛珠一直在念啊，一直在生气，那个也不是修行人，那是凡夫众生的众生的众生，离修行人还一段距离啊。吃没有智慧啊，讲话勾勾鼻，到处批评他人，那个是吃，那个也修不了成就，所以贪嗔痴这三毒，贪之毒没有没完没了啊，嗔之毒会让人的内心身体会故障，很容易动怒的，到老了头脑中风的机会特别的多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常常我们很多弟子啊，很容易动怒，看不惯别人，只认为自己想的对，别人都不对，所以很容易蹦蹦跳跳的，我看了笑一笑，这个很快就会中风了啊！所以这一种的人嗔念之毒啊，啊，那个是中风，到老了，老人痴呆症，啊，种种的怪病会特别多，那个是在障碍自己的内修自信啊，是很危险的。吃的是毒，会毒到你身边的人，会毒到自己的思维，没有智慧，讲话勾勾鼻，再三的反复，这都是人的最大毛病。说在唐三藏
取经，他有三位弟子，啊，一位是孙悟空，一位是猪八戒，啊，一个是沙悟净。孙悟空他是春练，很容易跳起来，啊，猪八戒是贪得无厌的，沙悟净智慧不够，所以三位啊菩萨呢，都在演化示现，给众生去悟。所以各位同修，你们三藏取经啊，这个戏啊，小说，你们有时间可以多多来看、来读、来修。所以三毒让人无名，三毒让人家坠入黑暗的地狱的境界，三毒会让人与人结冤结恶缘。待万里兵，烟波星空妙地仙。所以贪嗔痴三毒，我希望我们维新弟子们，易经大学的学员同修，你们有缘进入易经大学来研究中华文化道统、易经、风水和宗教，这个是你们的好姻缘。当你们遇到烦恼的时候，凡事要接沾，把沾出来的卦象了了分明，动摇出来的卦象就是果，啊，本卦就是因，变卦就是果。果有善果和恶果，你看到恶的果，你就不要再继续沉迷下去，啊，不要再继续发生。所以这个也是我们法门以另一个方式在提醒各位，戒除贪嗔痴，安全无恙。所以当你们在忧郁难绝的时候，啊，你们一定要用意，五千年来啊修行的最大导师就是易经，啊，凡事皆占不是迷信，是智慧之信，正确的正心、正念、正法之信。人生没有机会啊走错路，一旦走错路了，啊，一辈子要翻身可能翻不了身。所以各位同修，你们来学易经
是你们的福报哎，你们的福气呀、啊！啊，中午我们丹东教室和三位同修弟子到弥陀讲堂啊，帮我抬我的座椅下来啊，一面走问我说：“师父啊，啊，教室怎么样才能成就成为道场？”我说很简单，啊，教室目前是租的，所以老祖给法师。啊，给他们这个名相就是教室啊，地属附近道场啊的教室，要成就教室，你就把它买起来啊，成为固定资产，成为固定的道场，所以老祖就会封我们为道场啊，这个是很简单的道理啊，所以希望各位同修好好努力。那我们同修就说，我们要努力来怕别人来努力，还买到有楼有地的比较大的教室来当道场，所以你们的愿大力就大，愿大力大，有多少愿就会有多少成就。所以师父在民国71年一场大病向天公发愿祈祷，我发了愿，我的病若是能好啊，愿意承担天下太平啊，发老起来马上就发老，观世音菩萨开示了，这是本愿动桃，我很高兴的，我家就太平不了，怎么样天下要太平呢？所以我病一天一天的好了，我一直念佛把病念好了，观世音菩萨时时在启示我，信愿行，信因果，信佛法，愿大力大，行，讲出来了就要去行，你不行，绝对成不了道，成就不了。啊，这个是我个人我的经验和体验与正道，所以讲出来给各位同修啊，大家能够理解，信念行是成就的上圣先法啊。今天我们要讲内修，念修是六波罗蜜，六度万亨，是成圣、成神、成佛、成就菩萨的内在修行上圣心华，到达内在大智慧的彼岸，唯一的路就是念修，
就六度万亨，六波罗蜜呀、啊，祝福各位。各位微信贤士啊，及各位十方善知识，阿弥陀佛。我们继续来阐解观世音菩萨啊，他的修行心法啊。再重复一遍，观世音菩萨修成正果的第一步内修条件就是六度万亨啊。第一次持戒，戒除三毒染上我们的心，然后第二布施啊，布施有财施、法施、无畏施。财施法施无畏施，啊，这个是修成正果才是，不是说要用多少钱去帮助他人。而你随顺因缘，像我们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在招收广邀会友，一个月100块的功德金啊，集合起来可以做很多很多很多弘法利生的工作，这也是财施啊！啊，一旦我哪里有灾难，随顺因缘身上啊，大家布施集合起来，可以帮助啊，灾难的朋友，这是台湾人民最大的优点。所以我们希望各界同修要悟到这一点，法师法的布施比财的布施更重要啊！我们学易经学好了啊，研究风水研究好了，可以帮助很多信众大德啊，转危为安，赚了很多钱来建设，让员工养家合伙，也是法布施与财布施兼并。有时候早上
第一银行草屯分行的经理来到宣佛寺，跟我说，师父，有一位信徒在二林，他的工厂做得很大，因为风水错了，找师父，师父帮他调整了，整个公司转亏为盈，转危为安，公司的员工继续有薪水领，养家、养子女、教育子女都有钱，这是财布施，也是法布施啊。所以今天丹凤教室的同修们，你们不要气馁，其他分寺八德道场的同修们，你们回来复谈，是无畏师用体力用时间来复谈，让法会能圆满，家家户户能圆满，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诸祖灵能够安心在这里听经闻法，共修圣法，成就佛果位，三三不思的功德天，各位都在例行，三三不思，有的不思生命，有的不思钱财，种种的布施，像师母将我布施出来奉献给所有有缘的十方大众，让我安心的传法，传道授业解惑，带领大家一起来共转天下太平的法轮。这个也是师母他的布施。我的孩子一男两女，让爸爸来服务有需要的人，弘法利生，这个也是在布施啊。各位同修，像刚才丹凤教室一位同修，我问他你在做什么事，他说我在环保局工作，这是大功德天的。环保，清净社会，让社会能够清净，环境卫生好，大家身体健康，心安宁，所以在例行环境保护的工作朋友，你们都功德很大哎，不要小看个人的小小行为，就忽略了
你们的功德天呐、啊。回想十几年前，啊，北部某一个县市，环保人员和政府和百姓发生了误会，这就全体罢工三天，啰嗦不收，啊，造成了满街都是臭气熏天，啊，这个也是少数人的心量狭窄，弄成工作者无畏不施的人，他的心里不舒服，所以造成的误会，造成了受贿的损失，这个功德损失很大呀。所以希望各位维新弟子站好你们的工作岗位，啊，任何一件工作都是有天命，都在成就众生，啊，无论哪一种职业都是有天命。所以老祖常常开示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大材大用，小材小用，功德一样啊。啊，像现在县市长民意代表选举到了，又开始战火弥漫了大街小巷，啊，这是很危险的偏差思想。所以我们要选哪一位呢？要投给谁呢？我们要选出善良社会风气啊的人士，带领大家一起来创造和谐的社会，这种人才是我们所托的人。若是一直在谩骂，啊，挑剔他人的人，这种人不是我们全体百姓所能够托付的人，啊，你就不要去投这种人。所以这一次的选举，是给我们来啊挑选台湾社会未来的方向和水准。所以希望各位同学们啊，你们要选贤与能，讲信修睦的人，啊，很多政客，啊，在选举的时候开了一大堆的支票，
过了之后都行，没有再行。等到又四年一次，又开始换不同的支票。啊，我们百姓以为啊，他所说的有理，你投给他了，又上当了。在台湾，这种政客很多。所以各位同修啊，你们要选出有信用和睦的政治政客政治家，你们也是在行布施的功德耶，听有无？所以我们学道修道人所看的都是超越客观啊，这即是佛法的六波罗蜜，持戒和布施啊。第三，忍辱。各位同修，社会上的很多乱象，有共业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要修忍辱。有时候你们也会被误会啊，你们要修忍耐，忍下来，静观还神还行啊，然后去实践啊，就是忍住。忍住的功夫是修行的最大功夫。观世音菩萨他的心啊，是忍辱的上圣大菩萨啊。学阿弥陀佛啊的忍辱功夫，阿弥陀佛啊发愿要修忍辱，所以四自在王如来就给阿弥陀佛2000多万劫啊，各种的来考验啊，各种的方式来五日法藏比丘阿弥陀佛是不是真正的修忍辱。所以阿弥陀就法藏比丘忍人所不能修的啊，忍人所不能行的，忍人所不能做的，都以智慧布施的原则来内练内修。所以观世音菩萨学阿弥陀佛，他的修行甚华，而成就为观世音菩萨啊。可见阿弥陀佛他的威德有多大。我希望我们所有的唯心弟子
双善信大德，平时要学忍辱啊，人家说你怎么样啊，我们要接受起来，回过来我们自己反省，看对不对，是不是他所说的对，所说的对，我们要向他感恩，我们要改进改过，他就是你的贵人。可是我们社会上的人啊，人家说你哪里不好啊，你就要跟他结很大很大的恶缘，甚至动干戈，等到最后不是那么一回事，已经伤感情了，你要再转回来百千万劫以后了。所以希望各位同修大家要注意，不要再患上了忍辱的问题来抵触，忍人所不能忍的。我在行道四十年来所遇到的羞辱也很多，讨厌也很多，我都是用感恩反省来做我自我内心的修炼，错了要改，要感恩，对的要坚持，这样才是人，才是修行人。否则的话，听到不高兴的你就要跟他拼，再听第二次听到了啊，就要与他结了千载难解的冲突。这个都是人在社会上在世间会遇到的问题。所以观世音菩萨他所修的忍辱，也是阿弥陀佛所修行的忍辱，也是我们唯心弟子大家共同修行的大导师忍辱恨，听有无？各位唯心贤师同修啊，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，离世觅菩提，恰是觅兔角。佛法就在我们的日常生活的圆满啊，离开了世间的圆满，那不是佛法啊，各位要记住。那么今天我们就将这一段啊来回向供养，请大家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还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，同生极乐国。阿弥陀佛。好。